个我就算了，换另外一只脚，我知道我很痛哎，很痛哎，你看好了吧？啊，这我没打过啊，我还没打，我们3个还没打。哦，不要，拿了，还拿一半的。这很，你倒回来。哎，你手要不要等下打死？还好，知道最痛是打这个地方吗？我觉得打这个地方比较痛。还好，这块最没有力，这没有痛吧？这剪哎，这块有剪。打这块最痛。是这样吗？你们现在是怎样？中间最嫩，中间最嫩。因为他平常没有，这块没有剪啊。我换，没有权利，还有，你换脚了吗？不要，陈立竹，这只脚太痛了。陈立竹没打，黄金一打还要被打。为什么要脚被打？你还是，就我们就，好险！还好，我打下面。还有刘文，刘，我没打过啊！你刚明就挥到了，乱来，管你啊！你要打哪里？来，整理。你打啊！我打，全部打了。他起手先打。他快给我救他！脚。哎，哪有我第二天打就可以了？打这吗？哎，就2次赢哦。抱歉。你还有还没来啊？够了。哎，那就没有来，那就换黄千晴啊。没有啊。没有。你叫刘欢再打，叫刘。好，快再打。很痛。你第二个打这很痛，没了。智障。没了吗？我可以打吗？还有你啊！我可以打西瓜吗？还可以打西瓜吗？可以啊。你们干嘛？可以吧？好，西瓜是好打，可以打。做好了。等下他怎么打你就怎么打回去。哎，王天，你有穿袜子，好聪明啊！以德报怨啊！哦，神奇耶！再打5下，再打一轮，一人再一下，一轮。再打一轮。打这边最嫩的这个中间，因为这走路是用上身的关系。打脚趾头包怎样？你也是变态啊！没有，你就这样子，我教你。不要啊！我不要你这样，被我们带打球打不进，带仔怎么打？就这样，不要你先打，好，我打我看你打一次，你再打回去，然后往回打，你要往回打，他说杀猪工啊，也可以说杀猪工。你可以这样。再见了，变态！等下习惯打你，奇怪乖，不要哭。没有打女生，习惯的话你先来。没有，还是没有一个打，对，打这种这就红掉了。是谁？就这个打他，看这里。好，换人了。换黄金挺啊！该换人了。习惯你要先打吗？算了，我看别人，我看要这样先打。你不要，我要录影，要这样最后。比如2只一起，还2脚一起。谁啊？超恐怖，好恐怖！我打脚背啊！麻了。算了，习惯为什么？习惯想到为什么？哎，我们全部打轻一点，习惯不能打重的。好，习惯你给你打就好了。好，习惯，大家都打，你打1次就好了，大家不要打。不叫我做坏人，你打8次啊！没有啊，你不是坏人，你只是胖子而已。那我打，我也比较想打。你这次不编你，可能这边就没觉得编女生呢。给你打8下的机会，遇到谁给你看？还2个。算了，你打。你先打。快一点啊，习惯你快一点啊！快！他刚打你打会用力。我在打他，我不想打他。先照。为什么能打你？快一点啊！不要打过。不，对，代打。我不要，不是啊，不是。快啊！快一点哦！你刚刚有小力。这样。还有8下，还有7下。啊，还有7下。我全部累积。快一点啊！哦！快一点呐！哦。不过你看陈一直在打，谁主打啦？哎，对啊。你代打。谁主打？陈立竹这时候还抱怨。陈立竹用一点半都没人敢用力打他。是的。对真的。没人要打。没有1次而已。不然你自己打1次，你打你自己打1次。快点，陈立竹打用力点啊！要很大力。但是7下累积在1次，会不会有点痛？好，算了。哦。
要，我干嘛打他哦？我说你，我不不要打女生啊！哦，好，好，结束，李鹏文啊，这样，打李鹏文，为什么打我？我打你这么巧力，打你先。